抢走新民主女神像，港府粗暴打压悼念六四。支联会在时代广场举行悼念六四廿一周年的活动，仲搬埋新民主女神像和天安门屠杀浮雕嚟展览。你们未有申请或者批准有关的牌照，在公共地方上展示展品，现在警方要制止你们。你们用什么法律是有权在这个时间里面无经过任何的和我们的协商去检走我们的物品？有病在身的华叔来到，见到这样当堂无名火起。我们现在到娱乐吗？要娱乐牌啊？我们其实你给你的首领我看是啦。另一位副主席李卓人亦都嚟到。警方话佢哋阻差办公，夹硬拉佢哋走。我要質問曾蔭權，究竟你想做乜嘅嘢？我認為今日警察嘅行動係你直接指示底下進行嘅。時代廣場呢度咧係公眾空間嚟嘅，呢個時代廣場嗰度咧只能夠係作為一個行政嘅管理，對任何自由嘅表達啊，意見嘅表達咧係應該尊重嘅。呢個好明顯咧就係想打壓悼念六四嘅集會同埋遊行嘅一個行動嚟嘅。連市民都睇唔過眼，政治迫害咯，我覺得一國兩制名存實亡。當局即刻揾人嚟搬走個女神像同浮雕。警方可恥！今次食環署同警方係早有部署㗎，一早成八十人喺度。支聯會一佈置好，大批警員即刻嚟包抄。警方在後！大陣仗到揾埋個大Sir喺現場指揮，不過記者問佢嘢就十問九唔應。隔離嗰啲有冇申請啊？即係嗰啲而家唔係我哋做緊，仲閃咗佢添。隔離嗰啲有冇申請啊？我想問佢交代下。被捕的十三个支联会成员直到挨晚才放走，每人获奖一百元现金保释，但民主女神像和浮雕就被当局扣起了。支联会说未必可以在烛光晚会展出。其实去年六四前夕，学联都有在时代广场摆放民主女神像和在绝食，都没有被干预。本身是律师的陶谨申说，通常没有申请临时牌都只会被票控，不会强行搬东西走。他闹警方巧立名目，以法律解决政治问题。